这么新的车，8000块钱没人要，你知道是什么原因吗？来，你看好啊，看到没有？打着火之后特别抖，就这个问题，车主已经叫了3波修理工过来都没有修好。车主通过私信找到我的时候跟我说，这次要是还修不好的话，就把这台车8000块钱给他处理了。今天咱就过来看看到底能不能在这儿就帮他把这个问题给他解决了。先熄火了。这个毛病呢已经出现了半个多月了。之前那些修理工过来之后，给他换过火花塞，洗过节气门，洗过油路，换过油泵，前后花了2000多块钱，问题没解决。车主找到我的时候问我，像这种疑难杂症会不会搞？我说我专喜欢搞疑难杂症。车主说，你要是搞不定怎么办？我说搞不定的话，这台车你多少钱买的？我原价给你买下来。今天咱就看看到底是怎么个事儿啊。其实车子打着火之后抖啊，一般就3个原因：油路、电路还有气路。油路、电路之前那些修理工该修的都修了，该换的都换了，现在就剩下气路了。那说到气路的话，我现在怀疑有一个零件有问题，而且这个零件是很多修理工都特别容易忽视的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就是这个零件，看到没有？它叫凸轮轴电磁阀，我现在怀疑是它有问题。咱们给它拆出来看看。拆起来特别简单，先拔掉这个插头，然后找个扳手把下边这颗螺丝给它拆掉。好，你看开松了，开松之后用手就能把这颗螺丝给它拧出来了。好，你看螺丝拧出来了吧？接着就可以把这个电磁阀给它拔出来了。你看捏住之后，这样往上一拔 ，OK， 这不就出来了吗？拔出来之后，我们来看一下啊。好，问题的原因找到了，来你来看。哇塞，看到没有？这个电磁阀上面这么多油泥，看到没有？把这个活塞都给卡死了，怪不得发动机会抖。那既然找到问题原因了，解决起来不就简单了吗？先别着急换，省得白花冤枉钱。找2张纸巾给它铺在地上，然后找一瓶清洗剂，把上面这些油泥都给它洗干净。哇，你看多脏！这个清洗剂到处都有，网上也就3-5块钱一瓶儿。这个凸轮轴电磁阀其实就是一个电子阀门，当电磁阀通电的时候，里面的活塞会前后运动，通过控制进油量来调节气门正时和气门生成。如果油泥太多，里面的活塞形成发卡，就会影响气门生成，最终就有可能会导致发动机抖动。OK， 你看就洗干净了，看到没有？跟新的一样，是不是？那接下来先别着急装啊，咱们先测一下看这个活塞卡不卡。给这个电磁阀给它通上电，看里面的活塞能不能来回移动。OK， 看到没有？已经正常了。那接下来咱们就给它装回去，看一下发动机到底还抖不抖。装起来也很简单，把它对准